信丰里社区居民穿着原住民服饰，载歌载舞，迎接新的活动中心空间启用。来，我们来启动开始。居民迫不及待，全都来到活动中心凑热闹。原来新丰新富里人口加起来就超过20000人，没有公园绿地。过去一直找不到新建里民活动中心的地点，经过里长丁丽娜和市府协调，最后采取承租的方式，让里民有活动空间使用。跟别的社区不一样，我有7大社区、2小社区、8户的店面，就只有这样子，所以都是封闭式社区，所以人都走不出来，所以我们借用活动中心活化。市长一直说活动中心要活化，所以将活化出来，我们这边的人口量来讲的话，有8000多人，但外来者有10000多人，所以将来将近有20000的人口在这个地方活动。但是我们没有公园，我们没有休闲企业的地方，我们就靠里面活动中心，但是活动很小，所以才扩充这个区块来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这样的空间，里民在使用上其实都非常方便，而且会比过去如果新建的话，整个时间会更长。所以我们市府现在正在说，如果里民中心如果能用租用或购买，我想这部分我们来鼓励来这样子来推行。重阳敬老，新丰里热闹举办重阳敬老活动，准备了寿桃蛋糕和长辈们分享。基隆市长林佑昌、民政处长王余生、中正区区长吴国伟也到场一同主持启动仪式。那我们根本就找不到地方盖这个里民活动中心，后来丽娜姐一直争取，那我们浩瀚议员也很聪明，那我们这个处长跟区长也都支持。我们后来就有一个想法，如果没有办法买啊，对不起，没有办法盖，自己盖，如果要盖要买地，然后又要自己盖，时间要很长，然后呢还找不到地，这边周边全部通通盖满也找不到。所以后来我们就有一个新的想法，与其自己盖，不然我们就用租的。而移民署配合重阳敬老，基隆市服务站也邀请了新住民一起做蛋糕，现场也有义检提供流感疫苗注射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